家晚安。晚安。学校首先呢，而且咱今仔学校呢有这个经验，这个机会呢，在这专业的课堂来作为学习呢，首先咱来感谢上天助威天文师弟，咱做师方师尊师傅两道大年的大弟，以及咱前面咱老师，咱地方的领导，咱各位大主，各位前年大弟，学校这次的机会，那么呢，学校呢，而且呢，咱首先呢，来感谢咱在座位诸位前年呢，甲着咱这个咱这个录音师这个林先生，咱学校呢，忏悔，在这学习的教育程当中呢，如果有讲在这个课程当中学习上无完着在座位呢，首先甲学校报告。那么呢，今暗呢，学校呢，自我介绍学校叫做单数。今仔日呢，在这个今仔日要修要报告咱这学习的题目是叫做修道的课程。咱今仔日咱在要修道的课程，咱首先咱这个前言呢，就是讲修道品格严冬前，在会功德一致言一致节，过后连续圣公言，福福礼发圣言。这个前言就是伊有4项的4门的课程。那么呢，这4项课程呢，就是讲有品格功德，甲着这个过后，甲着这个礼节。那么呢，这4门的课程就是讲要互咱会当互咱学习，就是要互咱在这个修道有一个方便法门。嘛是要互咱这个道理呢，嘛是要互咱会当修习养性，以后呢，嘛是会当成就咱这个不能各位啦。那么呢，今仔日就是讲为这个，因为安怎讲呢？因为咱在修道时安怎着爱品格严冬节，就是讲过去的修道者呢，修道的人足济，但是生成成佛的人少。是安怎？啥物原因呢？就是讲，咱无用心，再加上着咱迄阵还未遇着真道，所以呢，而这个又搁再加上咱的用功，咱的这个精进度无够，所以呢，在这个过去呢是爱苦修苦练的。那么今仔日呢，就是讲咱就是这个今仔日就是讲，拄着这个人讲这个，人讲是这个普渡的时阵，人讲来得早，不如来得巧。所以呢，咱即次呢，会当互咱拄着这个语言呢来修道呢，是咱的语言。所以呢，咱话呢，咱首先咱就来学习咱4门的这个4项的功课的课程。首先呢，咱第一，就是这个品格。那么呢，这个品格的守门，就是咱的一课的这个修道的这个功课。守门就是讲第一个功课，而且呢，这嘛是要互咱修己的功夫啦，是安怎呢？因为在咱过去还未修道，咱拢依照咱的后天，咱的出世，咱的过去的这个品性、习性呢，会来互咱使咱的这世人的这个脾气毛病呢，会感觉讲拢顺咱家己的意思。所以呢，伊这个修己就是讲，要互咱会当入心，互咱会当一个修心的这个课程啦。就是讲咱爱改毛病去脾气，咱是安怎讲叫咱爱改脾气，改毛病去脾气呢？在这个就是讲，因为咱过去还未修道的时阵呢，咱就是讲咱要安怎就安怎，就是讲我今仔日若想要讲，咱今仔日若想讲，我今仔日若欢喜，人讲我若欢喜，发生地就发生地所以呢，咱家己这个脾气毛病，有时阵咱家己。无去注意，但是呢会去伤着啦。在这个当中呢，咱嘛是讲这脾气毛病，人咧话人呢，就是讲咱今仔日要来修道啊，就是讲咱性文讲为有讲，伊就是讲咱这个脾气毛病，就是讲咱在这个圣灵有讲意所不正，如镜圆和，就是讲咱今仔日呢，就是讲咱这个脾气毛病呢，在今仔咱已经。踏在这个修道的这条路啊，所以这脾气毛病呢，每一个人拢有改变、有提升。所以呢，咱第二来就是讲，咱的这谦恭和蔼、知心合意、好父母、有名地心朋友。这个就
就是讲这就是咱的即个品格吼，咱若规律，这嘛是讲咱规律处事吼，大家之道啦吼，就是讲爱相拥和蔼，然后知心下气，这是咱人甲人相处的一份的好。因为安怎呢？咱人呢，若如果无咱在咱修道呢，咱就算是呢一个人的修养呢，吼，会当看出一个人吼，若讲伊的脾气无变啦，伊的待人处事非常的好啦。拢做代志，伊嘛足友好爸母的啦吼，啊对兄弟嘛真真有即个真有即个朋友兄弟的即个兄弟情。搁再人讲朋友呢，嘛有即个朋友的交情，人讲信朋友就是讲互相有即个有即个信息，即个是。那么呢，搁再来讲就是讲伊即个名利不成的，就是讲伊虽然呢人讲这就是讲伊虽然善呢。人讲病呢，咱人若病就是讲爱善了有志气，毋是讲今仔日即个病呢，就是讲咱爱有迄个无气，就是讲咱今仔日咱虽然善，但是袂因为讲咱善的来去做出咱即个违良心的代志啦，咱的品格咱自然就会出来。比如讲今仔我善，别人讲要叫我去做迄种不义之财，我是无可能的，咱就无可能会去做啦。所以而且呢，这就是讲。一个人的精神啦吼，伫即个当中，人讲有灵有骄，虽然一个好野人呢，伊无即个好野人的胃口啦，好野人伊甚至呢，伊嘛知影讲，伊会用伊有钱的时呢，来决定呢，来帮忙着一寡善良人，伊伫做人呢，非常的好诶，袂当讲即个好野人伊对即个人甲人的相交呢，袂讲我好野有交头的看人就无言啦。即种的品格呢，自然伊就是高超啦。所以咱人敬佩如此呢，来当用安尼呢，就当来劝人呢。咱就讲咱即个人呢，虽然是咧修道，对伊的品格，人伊即个修道慢慢对即个人情的道理呢，拢非常人咧做甲到啦。所以伫即个品格内当中呢，咱中用讲就讲。言好礼，言好礼，君子无测测理。就是讲咱一个修道君子呢，咱今仔日呢，咱讲出去了，言行爱一致，毋是讲话人讲话讲直，讲杂啊，无做甲一项。所以但是呢，讲所不厌，所以就是讲咱的言行爱一致，因为一个修道君子，伊是一定会咱讲不测测理，就是讲。伊就是一定爱安尼做，伊就一定会安尼做。因为伊了解即个道理，所以呢，伊就会做即个规律处事呢，就会互人感觉讲足肯定的啦。即种呢，就是讲一个人的修德的即个德性。一个人的德性呢，就是讲爱的重要就是讲，这就是讲要互咱在修道有一个修道的标杆。因为咱来看咱有修的人呢，甲社会的人有啥物差别呢？因为呢，有修的人，伊会顾证即个咱今仔是咧修道，所以咱做一寡咱待人处事，咱就是讲爱道的标杆，就是讲伫人的人前显贵，就是讲伫人的咱即个社会咱厝边头尾人感觉讲，即个人的修养甲着伊的品格非常的好，这是一种的修道的即个典范啦那么呢，伊就是讲，咱爱有即个道德德政。即个道德德政呢，是对对来的呢。因为咱人呢，你就是爱了解即个道理，你即个品行自然，你就会即个表露出来。那么呢，所以呢，即个圣人伊拄则就是讲欲说不尽如尽可。今仔日咱在咱今仔已经咧修道啊。咱如果呢，咱的品行若是无提升，咱的品格若无提升，是毋是咱别人来讲你家庭就是讲拄则讲就是讲咱爱有即个脾气毛病啦，爱有谦恭和蔼，知心下气，孝爸母有兄弟。这物件呢，若如果有做到呢，再讲就是讲咱爱有即个行政三公五常，咱的即个五伦八德。这物件呢，若有做出来咱就是讲把即个道理，咱自然就会去家做。所以呢，咱就是讲那么呢，咱再讲咱一个人，如果你家己若有情呢，若无情呢，要安怎去
说服人啦。今仔咱也来度人迄个求道，啊，咱的品格也毋是做好，还是如果咱也来度人，咱也讲即个人咧讲话伊有影响到伊伊的定真有，啊，做人处事佫互足肯定的，伊的品格非常好的，就是讲做人受人肯定，那咧伊自然的绵连，伊看咱来修道嘛有改变，所以嘛对咱来修道，嘛来求道啦啊，又佫讲因缘方道，非道方人。伊就是讲，即个道呢，就是咧，互咱会当修身立德的即个会当即个所的即个功夫啦。所以就是讲，咱今仔日道，就是咧，咱代表咱的道，就是讲，一个人的处事，伊为人呢，若是讲肯定呢，即个道呢，人嘛讲，即个人较早未修道，伊的气质有够歹，佫修养歹，但是伊经过一段，人去求道修道了，人改变伊的气质，自然呢，人就讲非道方面。道肯定啦，所以就讲修道呢，就是会当代表着即个道，爱以身是道啦咱公主有讲济，伊公主有讲啦，讲济经讲有马数千数，四之日平无定清，显以清言婆讲迄字呢，俗济呢，落于修养之下，到即摆呢，还佫足好落的啦所以而且呢，咱就来看一篇而且即个讲着即个。国语甲俗济的即个影片。看看新闻吧。话说，我舒淇乃是上古中国国君的后裔，主君也大，欲立此子舒淇为王根继承者。舒淇巨大，非战利诱，为利也。于是，舒淇号称中国国主的便有一长子，以为君，但国因对此闹，传为舒淇乃王府遗命，我窦明为不孝也。于是，国医也投出主人。兄弟二人因举过海之命，请问周王有德行，投奔周王。岂料二人来到周封地时，周文王已死。文王的儿子周武王继位后，正幸运伐纣，我以舒淇遂制封周武王道，父死不葬，却大动干戈，不孝。一城发军，不然。周武王听后，欲杀我以舒淇，将二人求情，才放二人。周武王灭商后，我以舒淇认为周武王不道德，不是周肃在首阳山采薇而逝。周武王遂派将草迅速二人下山。薇草亦是周朝所有，既是薇草，取周肃。从此不是薇草便是。若二人所立之地，亦属周朝，既周土，何不造周礼？从此不立周礼便是。我以舒淇遂踏上大手，也是谋残周礼。姜太公见二人如此，叹息而去。姜太公离去后，二人其属不详，最后误死在首阳山树上。太史公说：“人死有幸于公道，有重于泰山。”我以舒淇求人而得人，虽后世有不以为然者，但就我以舒淇而言，则君不惜言，一言九鼎。所以这讲注意讲鸡，这个济经讲呢，伊有马千数，但是伊死的时阵呢，这个百姓呢，因为感觉讲伊也无啥物德，也无啥物通，别地人无落，但是伊虽然做好业，本来伊死呢，无人甲伊赞，也无无感觉有啥物，
但是呢，保仪甲即个宿舍就是讲，伊非常有志气，就是讲两个兄弟呢拢相聊聊，无爱做即个因的即个国家的即个因老爸呢要甲伊继承伊的皇位，但是拢无来互相相聊。所以呢，因呢甲伊伊就是讲两个的即个德性呢，甲伊死呢，就是讲伊落离即个死亡所持啊，较真的即个百姓呢，慢慢搁咧直咧甲伊赞叹咧讨论啦。所以而且等就是讲伊的德甲无德，即个人的境界。伊虽然呢，伊受伫即个足艰苦的环境规嘛，无爱去接受即个皇位啦吼。那我搁再来讲，鸟随凤凰飞，我听吼，鸟随凤凰飞顶，莲花的颜料变一张好，就是讲即个咱鸟啊呢，若甲凤凰飞呢，伊会当甲伊飞甲足远的、足遥远的。啊，咱人呢，咱是一个足平凡的人，但是咱若会当交有修的人、有德的人做伙，以后呢，若讲人办人甲天良呢，伊自然会提高伊即个品格，自然就伊即个品格呢，感觉讲若讲讲一句讲就是讲民主食千平必食的，就是讲你甲有即个人讲道望中的人呢做伙呢，伊嘛受人肯定啦，伊的品格自然嘛会悬啦吼。那我再来就是讲公德。咱公德呢乃是咱生性先贤的即个主要条件。所以呢，咱就是讲修道必须按立功立德。因为古人云呢，讲人间无不忠好行，天上无公德的事，无有才才有功。德者福之源，德不立则福不至，都必须要以德来回。古今圣人呢，该以立德来立人为师。德立即观念，可消有道，无德必定骄傲。是安怎讲呢？因为即个德呢是就是讲对咱来讲，今仔日即个德就是咧，互咱会当今仔日过去圣人先佛啦，你就是绝对无迄落无德的即个言行啦吼。那么呢，即个孝顺就是讲，像咱即个顺德呢，伊嘛是做到人讲一个尧舜禹，即三官大帝。伊有法度能够上升即个人讲三观第一，即个孝呢，就是讲即个孝即个顺德呢，伊嘛是在过去呢，即个有孝呢，即个孝呢嘛非常，即个做了有够即个即个评价啦。所以人有法度能做到顺德。所以呢，咱今仔日咱老有德，人讲上就是讲一句讲上天无亲，唯德之父。咱今仔日老有德，咱有啥物代志？拢会上天拢会做咱，所以是讲德者福之源。今仔日咱会有即个德，所以呢，今仔日咱伫即个无论是即个咱为人伫即个做人做事呢做事业，以即个德来陪。所以呢，咱今仔日就是讲有德，咱就来利己，会当来利人为重要。所以即个德呢，咱就是讲会当来即个消即个冤业，会当好消。因为有道无德呢，不一定消磨，就是讲咱人。有道无德，就是讲一定会有当时会较恐怖自大啦。所以而且呢，就是讲咱即个道德有德无道安尼。所以呢，咱讲一句讲，大学伊讲就讲，德者本也，才者远也。圣人云：积德不盈也。就是讲即个德呢，就是咱的本根本。咱今仔日有即个德呢，就是即个财呢，钱财呢，是讲会当离即世间是世间用，所以即个本呢，即个德呢，才是咱人的根本啦。所以圣人伊甲咱讲无积德，积德不盈。就是讲咱今仔日若有德，即个道自然就会显露出来。因为即个道德，就是讲一直拢相关的。所以呢，咱即个德呢，就是会当互咱会当成神成佛。那么呢，在即个功德呢，就是讲咱办公有分为即个三项啦，就是讲财师、法师、律师，会当来尽力利。就是讲咱先不是讲西方各位人间定，咱若无民风会定呢，要安怎会当种丢咧？若会当来日积，会当累积咧，咱就是讲今仔日然后咱来肯民风立定咧，安尼免惊咱功德无完满，伊嘛袂烦恼讲咱。新鲜袂做佛啦吼，
所以呢，伫即个当中呢，咱即个吴律师咱就来讲一个影片。即个囡仔呢家庭足困苦的，伊无钱，但是呢，伊共偷摕物件，时段咧艰苦伊共偷摕物件，隔壁生理大迄做，若是讲伊做即个护理师，帮助伊用钱，去帮助伊，去互伊会当医疗伊的爸母，渡过难关。即对陪仔囝呢，伊拢平常时拢有咧做善事，但是有一天伊是面搭呢，叫弄昏去。去住伫病院，经过毋知几冬一个时阵，囡仔祖囝嘛大人啊，伊的爸爸问倒去入院，在咧入院呢，伊即个当中呢，拄好要交月钱呢，艰苦无法度通渡过即个难关。即个时阵呢，就是讲医生就是变成伊细汉的时，伊帮忙伊渡过难关的时阵，即个囡仔已经大汉做医生啊，伊嘛来请迄农医学钱，我嘛甲是大人甲伊帮忙伊，甲伊了解即个身体的病变。所以伫即个30年前，伊甲伊帮忙的，就是伊迄物件已经就是将伊过去帮忙的物件已经甲伊认清啊，所以就免感谢伊啊。即个医生就是主动是受伊帮忙的即个囡仔，所以伫即个做即个吴医师呢，经济帮忙伊渡过即个难关。即若讲助人助己啦就是讲你今仔有人渡过，着别人来帮忙伊，着即个财师法师啊，即个吴医师去帮忙人，当渡过难关。那么呢，咱即个诗文讲财水来发如泉，助道办道两兼全，我死功力是无边，虽然道外讲成全，各有尽能力，尽表现春光不败，主天判，即主天判。就是讲咱今仔日呢，有着即个财师，亲像阮即财呢，就亲像水，然后就是讲咱今仔日若布施偌济，就当亲像咧像水安尼，所以财如水来发如泉。咱会当用着咱的财师，法师。会当来道场，来助道办道呢，以后呢，咱会当来助着即个道场呢，就亲像咱今仔日咱营养不当，咧去要建设的时阵，就今日嘛做烦恼，无够钱，但是呢，当前咧烦恼，即摆嘛是咱完成家去的。这就是讲咱在座诸位前贤呢，有小到遮，咱知影讲行功立德的即个好处，咱讲有钱出钱，第一站下拍平就是咱。咱客家的前贤故事，第二站嘛是咱客家的前贤故事，所以呢，大家来，人讲有钱出钱，有力出力，人讲小看小用，所以而且呢，就是讲会当来，做这个道场，会当互伊来，即个使即个，咱营养不良会来建设，会当完成啦。所以呢，就是讲咱爱有即个，咱大家拢会当复尽咱的能力，来表现，以后呢，咱的即个助天牌呢，嘛是咱的分啦。然后，即个功德呢，就是讲咱即个德的重要是讲德若无对呢，但显
即个道呢，咱当大用啦，囡仔要陪咱转命，咱改脾气；弟兄要陪呢，咱转法律，咱定性；囡仔要陪呢，咱为一定事业定位。所以呢，可见呢，即个定呢是非常的重要。就是讲咱今仔日若无即个定呢，咱的道就无法度通去显露出来。但嘛无法度通来担任咱即个人讲即个有怎来普渡的即个带领啦有怎去开放普渡。所以呢，这就是讲咱爱去时时去培定。那么呢，若无培定呢，咱的即个命运呢，就无法度通去转。今仔日呢，咱逐个拢知影讲，如果若你的命运歹呢，咱就爱较认真用勤功立德，咱自然就会当转咱的运啦。那么咱的脾气呢嘛，咱的定啊有法到遐，咱自然咱的脾气嘛会渐渐来改。咱知影讲，是水咱落好，修养呢一个人的定呢，就当看出伊有咧修自然的就会显露出来。那么定呢，若无陪呢，咱转法律就是讲，咱即个法律相转就是会当互咱的地位会当提升。咱今仔日有地位是毋是自然呢？咱对事、对人、对代志呢，是毋是提升嘛？会较有法度通提升啦。咱定圣义、圣业。咱今仔日若无定呢，无法度通去达到即个圣业。所以呢，咱修道爱有坚定的信仰，有精心的毅力。就是安尼，咱才有法度通担任大事，因公立定大天宣法。就是讲咱今仔日修道对即个大定呢，对即个定呢，人讲就是讲非常的重要啦。所以咱大重要有讲就是讲无大定，必得其位，必得其乐，必得其名，必得其寿，定于圣义。所以咱即个定呢，是非常要互咱的行功立德，要互咱会当来以后会当达到着即个功德啦。所以咱认为像咱过去的圣人菩萨、佛菩萨呢，伊是自比为外的啦，伊看到别人的艰苦，就亲像家己的痛苦，人讲下义，无私为众，下义为人，会当牺牲奉献。所以呢，咱何老前人呢，伊的五大牺牲，伊才有法度通去成就伊即个决定之分。那么咱即个义修在先，咱大前人呢，伊就是有义。那么呢，伊有义，咱有法度通成就即个义的美德。伊就是呢，就是讲伊有即个义，咱有法度通去成就即个义修在先啦。那么呢，所以呢，即个功德呢是非常的，即个对咱非常的重要。所以即个财施、法施、无畏施，这就是要互咱修即个方便法。如果呢，若无即个方便法呢，每一个人的能力无同款，所以呢，你有钱的人出钱，会当代替宣化的人，就会当有法度通去会当去替天代替宣化，替天赢得。即个定呢，咱拢捌听过一句讲，兵来将强，业来就是爱定爱去斗，斗有定，业就是爱有定，才会当去消。就亲像咱今仔日，咱有去趁钱，咱趁钱，咱若要用，咱要去厝，要创啥物货，咱拢会当用。那么即个定呢，就是讲，即个定虽然是无当看，毋过你的业力若来呢，你有法度通用即个，人讲定，才有法度通去消咱的业力。所以而且呢，就是讲定，就是讲即个行功立德的功德呢，是咱即个修道的即个嘛是一门的课程啊。那么第三，即个火候呢，火候就是咱练性的主要功夫。即个品格若袂歹，功德嘛有啊，而且咱的火候若欠缺呢，嘛是袂使啦因为呢，火候呢，就是讲就亲像乌黑啊，今仔日呢，即几日啊，咱拢。咱的心呢，拢会有对，咱影响有特别。即摆呢，拢无用心伫遮咱若今仔日特别来叫咱学习呢，家己的火候嘛无够好呢，嘛是安尼，即几日嘛是安尼，拢会家己拢会紧张啦，安尼心脏直狂涨啦，所以这嘛是咱的火候歹。所以呢，即个品格若袂歹，功德嘛有。头前就是讲第一，咱的做人处事，互人肯定，道的标杆就是要互咱。以身示道，就是要互咱讲即个品格袂歹，讲人家要对咱来受道。功德嘛有啊，但是咱的功德是讲会当慢慢，咱会当累积。咱今仔日咱就亲像讲要来财施、法施、无畏施，即三咱会当行功立德。
咱会当讲真等的定定来做。但是即个火候呢，若欠缺嘛袂使啦，因为即个火候呢，欠缺就是种，若火候无够呢，咱若去拄着不如意的啦，还是讲咱的即个无欢喜的心呢，就灌到入去。但是前年甲咱考验，即个前年就是讲咱的前年啦，互相讲互较和平。就是讲咱动手啦有时阵呢还是讲就会生出即个凊心嘛，来显露即个即个生气的即个面啦。所以咱人如果拄着即个伫外口的外在因缘和的即个场景呢，咱的心呢去互外口引诱伊咱会当时啊呢会去互因，咱即马是离火体修行嘛，咱若要先天，若要后天，所以呢，咱若要应付咱的事业、咱的家庭，若要应付咱道场的工作。所以呢，两边烧，所以两边咧烧呢，咱就是呢，咱的火候若无够，你的像讲即个运作呢，你即个无够顶到呢，咱人呢有当时啊，拢会足容易受到即个外口的环境啦，或者是外口的做个人事物呢，不如意的时阵，就像咱如果工作啦无顺利啦，还是甲着人甲人之间呢，咱一寡动手呢，或者是拄着外口的人批评啊。就会生出即个凊恨心啦，或者是来显露即个无欢喜的面啦无就是因为咱每一个为着某一个人，还是某一句话，咱讲一个人有一个人的个性，所以呢，咱爱小在性，咱讲伫这互相咧磨，所以呢，咱袂使因为讲一个人还是一件事呢，还是因为人讲无心呢，讲一句歹听的话，上好后呢，咱人若是上无。爱心平线放较大条的，有啊时阵咱当时也是咧开讲，但是较客相人开玩笑，哎哟，某人啊，咱最近上较精呢，上较胖呢，伊咱倒来就想一堆讲，即摆倒来爱减肥呢，还是讲咱甲咱学了一句，你哪有最近敢若较苗条呢？还是讲因为拢是活哩咱人人咧甲咱学了啦，还是咧甲咱批评，咱会感觉即受气的啦。有段时阵呢，人讲翻脸如翻书呢，真咧讲话好，是安怎从迄个从会生气呢，甚至会伤拍伤台。咱查某，咱分道有当时会相骂呢。若是迄落，翁仔某本来今日才食饭好，食到等下从两个相花相离呢。这就是咱咧火候歹，因为有时阵呢，就是有一个真正就是讲因翁仔某伫遐食饭，就好，是咱来讲来讲两个。冤家啦就是讲为着啥呢？为着计较讲饭减食一无够一碗饭你都无在加煮寡，后日你都加煮寡，为着这代志两个翁仔某咧嘛无爽快啦。所以这个火候咱人拢因为安怎呢？足容易受外口的这个环境甲来影响，咱就会变成安怎？足容易生气，就生气的，人讲就是讲会讲人讲袂当顺我意，人讲。若袂当顺我意咱顺你的意就袂当顺我意，就是会使落来，时就会无方法啦。所以咱人呢，若如果会因为别人甲咱一句话，甲咱讨论甲咱批评，咱若生气呢，是安尼，就是意气用事。咱人若无意气用事呢，这个无明火若起呢，就会烧这个万里山啦。因为咱人这个尤其呢，我感觉讲咱修道是遮久啦，因为做到我呢，外口人讲啊。听着一句啥，还是一个动作，还是一个啥，咱会感觉这个人咱上足无欢喜过来呢。无太今仔最近咱上个面拢臭臭安尼啦，就是家己遐想一堆。所以而且呢，咱人就是讲人甲人呢，这个火候呢就较好性地。人讲呢，爱靠着咱在，咱讲咱伫这修行这个道场呢，嘛是足侪人啊，讲爱了解性，有个人啊，甲最好的方面去介绍。但时阵呢，咱讲善意解读，善意解读。人事物每一项人事物啦你若讲逐项代志拢要甲上帝歹去，安尼就变恶缘啦。咱若拢甲上帝好去，就是会变善缘啦。所以呢，就是讲即个咱人的起无明火，就是因为啥？就是讲我的五根五质。今仔日呢，五质我即个我爱，我介意的，就亲像毋知是咱人看做济讲一个人伊都为着道场做尽心的，不理解。无甲伊即个我无甲伊尊重，就可能是讲迄个灶头迄个地当，甲你联络无着，咱人会生气，咱会回西死咧就无代志。毋过呢，就是讲有个人啦，风度啦，修养较好就无代志，修养较无，就开始感觉讲安尼咱无对道亲的尊重啦所以这
即个当中呢，咱足容易起无明火是安怎？即个一把无明火呢，就是哦，亲像迄落伫迄落迄，人讲像野火安尼烧起哦，伊人讲一个烧起无法度人去收拾啦。所以咱真正来看一把无明火，伊的效果造成即个哦，人讲造成危害啦，这是最近的新闻。美军汉朝一个14岁还国中的少年，昨天晚上因为玩电动玩具玩太晚了，被爸爸没收了笔记型电脑。没有想到少年反锁在房间里，到今天早晨爸爸敲门还是不理，而且更加激烈的是，这个少年竟然从9楼一跃而下。传说2个小时之后，他还是不幸身亡了。留下的是作为单亲的爸爸要背负一辈子的自责跟遗憾。人行道上头的一。即个无明火哦，就是讲别人甲咱讲，咱无法度能够忍受，能够接受。啊，咱就自然，咱就迄个受气个，啊，迄个气，人讲咱要争一口气哦，就是爱争咱以后办理有关的一套的即个气。就是讲哦，你毋通意气用事，咱人若意气用事起来哦，就足容易造成即个哦，人讲就是造成的即个错误的决定。哦，人若咧起无明，上好人若受气个，毋通决定啥物代志。啊，我若烧面起受气。离婚，咱人就是上八楼意气用事，就亲像咧，哦，啊咧，咱厝边有一个，哦，保父孙啊，伫遐咧共斗话啉烧酒开讲，哦，啊天嘛领，哦，啊咧煮菜哦，啊听着厝边咧乒乒叫，啊两个咧骂来骂去大细声，啊，就是因为啥咧？因孙嘛是甲伊讲啊，姑，我咧住你遮吼，因为最近你昨晚拢来住你遐，啊伊就讲啊，我来住你遮是，哦，嘛咧甲你替你顾厝安尼啦，啊，阿姑就讲。你来遮甲我作做无感谢就好了，讲要来甲我顾厝，两个开始为了即句话尔，安尼听着袂介意听尔，两个咧，我吵到啊起无明气哦，面甲赶走，啊过限了来赶走，若无就要叫警察。所以哦，人讲即个火候哦，人讲着爱练到安怎，练到无脾气。哦，迄个脾气哦，就是讲咱毋通讲哦，即个脾气发脾的时阵哦，即个火候爱练到安怎咧，无心无地练到咱的佛性。咱这个人讲爱切磋多寡，就是讲咱的佛性本来就是，哦，就是讲有每一个人的迄个脾气，哦，你个个性毛病，啊，咱人若即个脾气毛病呢，咱若发气的时阵拢无法度通收拾，所以咱就是爱靠着即个来咧甲咱火候咧甲咱练即个性，就是要甲咱练好会当圆得黄色，啊，会当将咱无完满的物件，即个气，互咱渐渐哦会当活甲会当变足，哦，啊有时阵呢，咱家己嘛哦，即个。脾气若发起嘛，感觉讲发脾气毋是足好诶呢，发脾气而且嘛足伤身体啦，咱家己嘛是会艰苦啊，咱来去想着啦。哦，所以伫即个当中呢，就是讲，咱若就是讲要爱互咱的即个火候练到炉火纯青，就是讲哦，咱若听着书，啊，毋通甲听甲遐认真，啊，若看书呢，毋通看甲遐清楚，人讲睁一眼哦闭一眼，嘛看甲伤详细。啊，若看外口的空间，人讲外口世界呢。讲凊彩甲看看就好，啊，若咧听话也茫真咱足认真甲听，有时阵呢，是当别人甲咱无心讲一句，但是呢，像恁囡仔呢，有时大人甲管安尼啦，就怎对9、6条，安尼是毋是一条性命？人讲要出世做人是遐简单，伊安一条性命就甲结束得了。所以呢，之前我嘛定一个讲师伊嘛安尼讲啦，讲我囡仔嘛是讲咧买即个电脑甲手机啊，即个时阵哦是大人爱有做有地位，要甲囡仔讲即个代志哦，爱用足完满的话，甲伊讲啊妈妈足疼你的咧，你嘛食看迄手机啊目睭的安怎，爱用关心，咱想咧甲伊关心嘛，讲咧甲管。之前教书嘛是咧讲伊囡仔咧练课啊，甲伊讲，即个月嘛伊用耍手机啊，甲着即个电脑，结果去讲袂听，从把插头拔过去，即个电脑拔过去，电脑收起来，嘛是对3人栽落来，安尼嘛是一条性命。所以这已经足侪案件，所以咱人若拄着即个。环境无法度人顺咱的时阵，上好是三宝引用的，目睭掉来，咱的玄关纸若上强，啊手合不合哦，道义无理真紧紧来，但无吼，真正即个火候叫冲起来，即把火哦，人讲哦，爱用空气水，但无法度压下落来啦。哦，所以呢，咱就是讲爱去注意这物件，所以咱修道人若无学好即个身体毛病，甲着火候若无练吼，虽然功德无量呢，啊，毋过咱会等于怎变成讲无采咱咧做。哦，所以咱哦，即个火候，咱中共讲一句，喜怒哀乐，悲欢离中，愿意家中见同志。
个咱人毋是无脾气无病，咱人有喜怒哀乐，天公伯啊都会发，都在单位讲会落雨。但是咱单位讲规单位讲，当伊雨落落就煞。毋过咱人迄个喜怒哀乐要发起迄个时阵，你爱会晓控制。就是讲爱控制会晓拄好中间。人讲发力该中间，要哪会拄好？要人若发脾气起来佫会晒太，佫嫌袂毋食饭，讲逐项拢总来。囡仔咧毋食饭，家己中，逐项拢总来。大人咧哪毋讲话，就冷静。所以呢，你要发会使，毋过发了袂使，就讲倒腿，人甲咱倒啦，人讲佫带晒奶，佫带晒太。所以咱来看，人讲爱识时务啦所以咱咧脾气无病。人讲迄个喜怒哀乐，即个情咧，咱咧就是爱会当来发落拄好啦。毋过就是讲咱今仔日照住来修道，咱知影讲。就是讲爱修到讲就是咱即个圣人甲咱讲年头细修，才是修炼，借观修行，修得太发太慢嘅法门。就是讲要修道，要来来改变咱的气质，提升咱的品格，而且咱来行功立德。因为安怎行功立德，你搁较安怎？你就是爱讲爱屈的落，咱的性情就是自然慢慢，即个会就是讲会淡啊。所以伫这当中就是要发太慢，就是要甲人无共款。咱以后是要先成先稳先练，所以呢，毋是讲三两咱安尼讲要食一个菜就遮简单。所以咱颜会呢，伊就是互咱有一个修道伊标准的即个标杆。颜会伊有不迁咯，不即理。咱人呢，若讲不迁咯，就讲本来都好好的平常，咱嘞啥物代志拢牵拖伫别人手边嘛啦。所以就是翁仔某冤家隔壁来做，后面就扫着风台尾。所以呢，人讲爱有颜会即种不迁咯。就是讲问个建议毋通听，人甲咱讲一个啥？哎哟，某人你最近咱上较大讲，还是最近安怎较害哉？哎哟，最近安怎样？咱人也甲咱讲一个，会感觉讲无民主咱就知影即个民主人见笑转身。所以咱人就是讲爱修到安怎？你着讲自味善感啊，爱道貌岸然，就是讲咱爱有道气，毋通有较高生气啦。即个气呢，爱用迄个和廉正气，毋通有讲就是讲咱若要。即个减发脾气，就是讲咱爱有迄个包容的心啦。因为咱今仔日在修道办道呢，咱今仔日要顾家庭，要顾咱的道，所以先叫咱讲先和平平，就是讲性烦，就是讲性业甲烦业拢同齐咧做。所以呢，咱会感觉讲，咱的压力嘛是真有，但是咱爱会晓转化。所以在咱当中就是讲，咱今仔日呢，就是讲爱过修，爱排修好啦。所以咱这过后若练无好呢，咱就是爱好好啊去改，就是爱好好。修道人就是讲爱有即个宽容、温柔、足以优柔，就是讲咱会当包容一切善恶。若无呢，修道人如果无雅量，就咱爱有慈悲，就是讲咱今仔互合比咱较医师的较慢不容易足轻好，就是爱慢慢逐个互相体恤，互相即个讲会当来互相体恤包容啦，就是讲咱有即个雅量。嘛讲啊，道亲迄个人安怎拄安怎，就是讲看到伊对，但是咱爱家己逐个互相家己纠正，如何去包容善恶，当做即个十年内会当来去有即个写衰啦。咱我搁再来就是讲，第四就是讲即个礼节，圣人甲咱讲诚意中行义话，有关文质彬彬，言行分主。即个礼节呢，毋是讲理本质上，咱人甲人中间的，若讲。生意食水甜，若讲生意，就是讲我即个诚摕有出来，而且呢，就比如咱道亲逐个来互相有咧相找讲若讲伫咧大家之道，来咱兜某人道亲咱好，因为咱互感觉讲咱大家道亲呢，逐个足热情的啦。我伫满兜若来到咱领金，也是咱客家的即道亲的，逐个拢足热情的啦。咱拢家己感觉讲足歹势，若去到客家。拢有到逐个真人足济安尼甲咱关心，逐个安尼足热情的招待。咱满兜呢，就是爱学习，因为即个热情呢，袂拢较秘术拢摕袂出来。所以呢，你即个诚，就是讲即个诚啦，如果诚有摕有出来，行动咱就走会出来。今仔人若来到咱兜，咱若咧臭一个面，咱上无啥欢迎。人咧甲咱讲咱源头欢喜，咱嘛咧看啥，就是讲咧看时间，咱想咱坐拢袂掉。安尼咱感觉讲伊就，咱就无啥敢去交伊相找。所以即个文质彬彬，就是讲。伊即个文字就是讲，就是讲伤文也袂使，伤雅也袂使，所以咧讲，即个文质彬彬，言论分主，就是讲，即个就是爱用了拄好啦所以在这当中讲出家
甲讲例文标云何在，就是讲即个例呢，本来就是出自咱的内心，表现只成表现以外，所以咱会当做一评分的评比的分数。所以原演文人呢，伊就是甲咱讲吸引互你的规律，已经吸引互你呢，言下规人有意好。所以就是讲，咱即个例呢，就是要互咱，即个吸引互你，就是讲，咱即个例呢，就是讲，即个例呢，就是就是你啊，所以呢，咱今仔日就是捌，人讲捌，就是讲你今仔日捌即个理，道理，你捌即个人情世事，就真正，但是呢，这是爱靠咱人的去我甲讲有个人人生世事，即个情呢，足够做有个人讲即个人呢，伊足有情的啦，足够做人的啦。所以呢，伊即个礼节呢，伊就是讲你家己本身就是讲，即个吸引袂互你，就是讲你即个人的发端，就是讲咱对人呢有即个人情，有即个道理呢，咱才做会出来。所以呢，咱即个感言文，即个请问，即个感言就是咱个对讲请问，如果伊讲主观，讲规礼不是，规礼不当，规礼不顶，规礼不顶。即个物件呢，就是讲咱无好的物件呢，咱嘛去做。无若讲无下礼的呢，咱也嘛去听，也嘛去顶，也嘛去读，也嘛去讲。无好的话呢，咱也嘛去讲啦。无好的无规礼物件，无下礼的，咱也嘛去看。所以呢，用简言伊讲，咱搁甲伊讲话虽不必清楚书意的，就是讲伊问迄个公主，伊讲你甲我讲即个规礼不是，规礼不当，有咧面顶，有咧不顶。即个物件呢，伊安尼伊谨记在心。虽然伊足含慢的啦，伊家简言伊讲虽然伊足含慢的，毋过甲你请教的代志呢，我已经嘛，已经算是咧甲伊谨记在心嘛，才有咧安尼做啦。那么呢，就是讲咱即个简言文的讲就甲咱讲克制自己的私欲，使咱的言行呢合无礼节，就是讲即个人的发端啦，就是讲做会出来。一旦呢，来去激互你呢，就是讲互咱你必须心意有产呢，归于咱的自心当中。因为呢，咱这个玉产呢，拢做到世界去扮演的啦，所以呢，咱就觉得咱这个家己的无法当去，无人去克制，所以咱这嘛是咧甲咱克制咱的家务。所以呢，咱就爱对家己去下手，嘛免着对外去找啦。所以咱讲出甲咱讲，法治即个礼节，就是讲法治中理中义，合无道。就是讲咱免着人甲咱教即个礼节呢，咱家己有即个自信，咱家己会晓捌即个道理啦。所以礼节的美点就是讲爱发乎情，止乎咧重节合无道。所以就是咧讲即个情呢，就是讲咱即个礼节呢，就是讲爱发伫即个重节。过头嘛毋好，不急嘛毋好啦。就讲有个人呢，人讲离岛不如离早，所以讲有当时呢，人讲咱人的礼呢，从较早互人呢捌听着人讲亲家菜足有礼的，就一边送礼互伊，伊即摆等下要送礼过互伊，两个送来送去，送到尾啊，怎两个敢若讲怎生气个，就是讲你来啊礼，因为对方人讲对方接受即个礼呢。就爱交分啦，毋过伊会感觉讲迄个压力感觉讲逐个甲伊讲，你才会当莫啥物就一定爱安尼礼尚往来，这是一个礼无毋对，重节就好。过头伊就种变成是种咧扑他啦，咱就感觉讲咧扑伊安尼，咧歹麻痹啦。所以呢，伫即个过头嘛毋好啦。所以咱讲礼食礼啊，就是修身即道理。就是讲咱因为即个礼人讲。无限的嘛，所以讲就是讲人甲人的，就是讲咱人就是讲咱爱有即个，虽然有即个礼节啦、礼貌啦，拢总好啦，毋过呢，伤过头伊咱会感觉讲足烦的啦，所以就是讲咱今仔日即个就是讲咱中央讲就讲财民幸福，所以修身呀，就是讲咱今仔日即个财民的即个内心非常的即个即个诚心外表是。即个彬彬有礼啦，所以呢，咱所以即个礼节呢是咱人，就是即四项就是讲咱即个品格啦、功德啦，甲即个美好，甲即个礼节呢，就是要互咱会当修心养性，也是要互咱学习的一个课题。所以呢，而且呢，因为时间的关系呢，呢，在即个报道当中呢，非常的感觉讲，即个。若如果无好的所在呢，咱就甲伊做一个包含。咱今仔日呢，咱就做一个结论。咱
组甲咱讲卫生检查市中换行以内是当今在发生之中，都在日常生活当中。因为今仔日的即个修道的过程呢，即个课程非常的济啦。那么呢，就是讲，人讲啊，卫生检查市中，这嘛是一种的品格啦。外行以内，这就是一个定，嘛是一种的礼节。功德在发生之中，就是讲，即个功德就是爱靠咱即个师傅，嘛是爱去身体力行，就是讲爱去做，爱去。所以呢，即个功德是咱爱家己爱去创造，咱爱去供应给的。倒在日常生活当中。因为呢，咱今仔修道呢，就是讲有即个课程，就是要互咱第一品格爱好，就是要受人肯定，互咱道人修，道人来修道办道。嘛是要互人会当讲即个人修道到一级棒的，足爱甲你做伙，因为甲你做伙呢非常有安全感的，因为咱修道的人袂去害人嘛，加足安全的。我感觉讲，交修道人交咱这有修的即个人讲，伊即个心地性的非常的够好，所以就大家讲人犯贤良，伊那品质高。所以即个生活当中来讲，道在生活中，就是讲生活。就是道，所以即个道呢，就是讲，要互咱会当来修道。人讲人道若成，天道就圆满。所以呢，但是讲照着即个修道的即个4门的课程呢，会当互咱来提升，互咱会当来成功入定，嘛会当以后咱会当来，咱的气质，咱的即个人讲即个文质彬彬，咱的言行一致啦，咱的谈吐，咱的礼节礼貌呢，互人感觉讲。是一个非常的即个真正是修道基础。那么呢，咱就来唱一，咱就听一条，就我来做一个结束。圆满人生，会当来希望咱讲咱逐个呢修甲会当人讲会当咱呢，当斗猫仔，当有即个人生会当圆满。我阮师尊的作文讲，一条道我叫做一条行是迄落老师写，讲做袂出的事咧茫讲，讲袂出的话茫做。这是国语的啊。天上人间，世俗相会，转眼就要来分离。但见。从前我因为我世间有缘人，生命无奈，种滋味，经过才能来体会。但是众生不听命，所以为我受痛苦。人间世俗相会，转眼就要来分离。千言万语讲不尽，深深处中无人生如海，开放智慧，处处具心莫失意。有你智慧来分析，什么皆不迟疑。爱意之小马，不神仙，也乃至一传四方。
的英文呢报告到遮，咱也是到遮。那么在报告当中，一寡无较的就是呢，咱在做前年的教育啊，内部不足以支持，或者咱优先不下啊，你下一下咱整整推荐。